我们又要出发了，看看车上这桶没有。我们上山去采蘑菇，咋说呢？真蘑没了，就是我们家的松树地的小黄蘑菇，应该快出了。我们去看看，看看出没出，出我们就采点，不出我们就当溜达玩了。走吧，我上前面给你买点水去啊！看不看呢？水买了啊，看能不能给这水钱采回来。我采这一桶能不能够？呀，老李没拿个袋子呀？那万一厚呢？带点柿子，都是我老妹儿的杰作。不采着蘑菇是小事儿，你不得先吃好喝好？对对，没毛病。看这蘑菇啊，真是到秋天了，黄了，咋的？到了山上，先教我老闺女印蘑菇，省得采到毒蘑菇回去要人了。拿了，我看看这个，这个也不是。哎妈呀，那这都是啥玩意儿啊？往年这一行，今年没有呢，是没到时候，还是让人采没了呢？老闺女来，你看这个是在哪儿呢？这儿呢，小蘑菇丁刚出，看看。小灰蘑菇也好吃，小灰蘑菇包饺子吃回家。小灰蘑菇脆，一碰就碎乎。往年来那一片一片的，那小灰蘑菇、小黄蘑菇的，我估计这嘎达以前都让人采过一茬了。你看我老妹儿他们给那边呢，和老李，我老姑娘给大后边呢。这孩子看着一个就采。这小灰蘑菇，这灰蘑菇也好吃，这灰蘑菇炒肉，那个包饺子多好吃，你看。往年一片一片的，今年少。妈，啥声啊？这片林子里的小黄蘑菇实在太少，走了半天也没采多少，所以我们决定再去其他地方看看。看看，比比谁采的多。好，老闺女采的些。那你们咋都整这么干净呢？那你那个，你这不揪根呢？你我揪了，揪啥了？你都没揪？揪了。哎呀妈呀，我没舍得吗？你看老李，给他俩都叫回来车上，我上前面那树地再看看。有我喊你们啊！这蘑菇太难采进去，看看到没到秋天吧。看看这个真材的叶子都挖黄的了。哎呀，钻到这片里看看有没有，这片里没有就回家。这边看看，稀了吧登，也稀了吧登出几个，一个里有点，还不是没有，有吧，还不是很多。你说这蘑菇咋采啊？看了一圈，赶脚还是有一些蘑菇的，回去叫上大家，在这片林子再采一会儿。这来，走。它领子是啥道的？来，老师，快来，老师打你吧，快！嘿，哎呀妈，老闺女快采，那边还有一个，你看这个多大，是不是啊？哪边那个树南边还有一个，这嘎达应该没人来采，那边可能得让人采了。老闺女，你看这里这多大，俩手采，俩手活呢，看看，哎呦我的妈呀！采蘑菇有瘾是老闺女。我最愿采蘑菇。你看这多好，都是满地焦黄。看看这小蘑菇，得回没回家呀？要回家就采不着了。过来采。扎的慌。哎呀，爬上了。这里吧，树地里，这树枝太矮了，你看，整不好就扎人。再见了吧，这天那个松树林，这树老高了，底下全都是干树杈，走不好就扎眼。哎呀妈，终于走出来，在这里像黑了似的。这谁采的？我就采一个点儿。这是老李采的。哎呀妈，老李你采一堆树杈子呀你，真能整啊！这连连采的，连连采不少。你看我采的，这我就采这点儿。我还拍视频呢，我要不拍视频还能多采点。咱们几到一起能有一勺。来，老李倒。是都往我这里倒，我这里少。哎呀，往脖子里倒。这都我老闺女采的，这小蘑菇丁。回家了，今天的收获行啊，没白来，过蘑菇瘾了。到家了。这点蘑菇晾上吧，晾上，等我老妹儿她走给他们拿去。这黄蘑一到焦黄，多好，干爽的。今天这是2、3天没下雨了，干爽的。你别看这个这样，等一干了一剥，老草叶子和树叶子就剥出去了，完吃前再挑泡。为了采这点小黄蘑菇，我们4个人也在山上溜达了一下午，还好有采了1桶回来。这2天天气好晾干，到时候让老妹儿老闺女带回去。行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咱们下期再见。